房市新闻轻松讲，建案消息随便聊，泡杯好茶。你现在收听的是房老吉。关心你的房市幸福，我是房老吉，我是大院子，我是茶汤会。前几集我们有聊到就是最近台股的情况嘛？对。那我就看到另外一则新闻，是台股加成新青安会引发这个房贷的大风暴吗？专家跟大家分析，我们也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新青安加股灾将引房贷大风暴，专家直指三大严重后果。新青安贷款专案后遗症越演越烈。房贷余额年增率已冲破10兆并创新高，影响所及，银行体系放款余额受银行法72之2条的天条限制，各大银行不动产放款趋近满水位，因贷款延误引发纠纷四起，加上日前亚洲股市在日股领跌下几乎集体崩盘，台股半个多月来重挫 18.8%， 对市场资金流动性产生严重影响。房市趋势专家就提出警告，新青安加股灾将引发银行房贷大风暴，政府若不重视，将会产生三大严重后果。第一是抢贷乱象越演越烈，第二是房贷纠纷层出不穷，第三是触发小型建商倒闭风潮。专家指出，新青安贷款成就不少青年置产成家，但也引发不少假性需求，短期内供需失衡，以致更拉高已经到顶的房价，也助长市场投机氛围。而年轻人所获利息补贴金额却根本远不及被拉高的房价，政策的一得两失，可谓弊大于利。然而更大的后遗症是大量增幅的新青安贷款，加速了银行业贷款额度趋于满水位的状态，也就是银行法72之2条所规定的住宅建筑及企业建筑放款之总额不得超过放款时所收存款总余额及金融债券发售额之 30% 之限制。影响所及，除了房贷不易，也更排挤中小建商的土建融生贷。各大银行开始采取暂行收件或暂延拨款的措施。除了成屋已签约的购屋者及预售快交屋的民众，还有更多急需开工的中小型建商，全部加入抢贷行列。加上近日股灾所造成的资金流动障碍，促使银行资金的水位更加紧缩，整体银行体系淹至喉咙的水位已濒临岌岌可危的崩溃危机。房市目前也因为新青安与股市发烧助燃，房价处于末升段甩尾的高点，此时也经不起市场风吹草动，再加上下半年国内外经济基本面若不如预期，房市随时都可能结束多头行情而反转，值得市场关注。那专家进一步指出，新青安加上台股重挫所引发的房贷满水位风暴，若不及时提出对策，市场将产生三大严重后果。第一是抢贷乱象越演越烈，目前银行不动产放贷平均水位高达27到28%，那满水位的银行开始暂停收件，未满水位银行采取选择性放贷，先照顾大客户，再挑有实力且高利率的客户。至于小咖建商与弱势购屋民众，则需排队待审或排队待拨，造成扶强不扶弱的市场乱象，这也是新青安造成的排挤效应。最后排挤的仍然是后半段的新青安与购屋弱势，他们不但房价买的比别人贵，利率也可能比人高，未来数月势必影响整体购屋意愿与信心，进而影响到交易量与房价。第二点是房贷纠纷层出不穷，预售市场即将交屋的购屋者，现在可能面临建商分户贷款成数不足，或因贷款困难延误交屋以及利率偏高的窘境，这将造成因房贷问题引发违约纠纷的案件层出不穷。第三是触发小型建商倒闭风潮，自从央行祭出请领建造18个月限期开工，再加上土建融多次的限贷措施，加上银行房贷满水位风暴影响，目前的中小建商土建融贷款越来越困难。举例说，银行建融对中小建筑成本评估相对更保守，最少打8折，再给予融资60%，等于是 48% 融资。银行对中小建商 52% 的自备款无视已经有营建履约拨款机制，还会要求建商先提出自备款足额的存款证明，以示实力，而且利率也比上市大建商高出许多，因此不但造成大者恒大的不公
公平竞争，更可能在房价反转时造成小型建商周转不灵的倒闭风潮，并打击到购屋者信心，对房市未来走势相当不利。我觉得最近这几年跟这几个月状况，我都觉得很诡谲，就这一切感觉都有一点突然，跟有一点问号，对，跟有一点不常见。这房市真的会被这个风暴像这个专家讲的一样这么的严重吗？就是倒闭的倒闭啊，贷不到，弱者还依旧是弱者，会这么的严重吗？这些东西其实原本就有啊。对啦，其实他刚刚讲的这3点没有原本就有，只是说你在景气好的状况下没有这些东西都不受影响啊。譬如说举例啦，老婆很会花钱小孩也很爱花钱，对不对？家里的开销很大，但是你每个月赚很多钱的时候，这个都不是问题，对不对？但是当你钱赚不够的时候，哇你还这样子在花钱没开呢，对不对？刚跌出也没开，那就是问题了。当然我不是说都是男生赚钱女生花，也有可能男生很会花的啦，对对，男生很会花嘛，然后女生在赚钱嘛，也有啦。我只是说举个例子啦，这些状况其实一直都有，那包含了没有什么大者恒大啦等等，这个我们在之前都有讲到了。甚至我们在讲现代令的时候，有可能就是会造成这个建商大者恒大，这个我们在很久之前就讲过了。那这几年来都一直是这样的状况不就是一样大者恒大吗？一直在讲说这个小建商会有这个烂尾楼的风潮，不是也一直有讲吗？对不对？我不是说不用在意啦，我是说那大家都已经知道这件事情了，所以可能在买的时候也都会注意这个事情了。但不过也有一些人是完全都没有在关心这些市场的讯息的，那有可能会吃亏。万一你没有注意到的话，有可能，但这个是已经既有的状况了。那反而现在这最大的问题是因为现在的股灾是不是有可能造成这些东西这些问题加剧？有没有可能呢？当然我觉得有可能，不过另外一个你也要去看一下，在这段时间会跑去买房子用新青安买房子的没有？当然我不能说他完完全全没有投资的心态在里面一定有，一定觉得我房子买了未来可以涨，这段时间买的还是以自住需求的为多啦。那他就觉得说反正我这个时间买，不然房价一直涨再来是我不管我股市有没有获利啦，我可能是因为股市获利啦不管，但是我觉得我有需要我买这个房对吧？然后再来就是房市的涨幅，也许我有机会分到一点红利，再不然的话，那房市呢如果说下修的话，那再怎么样我也有我自己的房子了。没错。另外一个更重要的支撑点是，如果我的租金还是这么高的话，那我真的不如买房。你说现在景气真的很不好，我不要买房了，我不要缴房贷了，我去租房子，结果你去租房子没有比较便宜如果是这样的状况的话，那我当然宁愿买房子没错。再怎么样讲，我当时如果我有搭上新青安的话，那我至少可能有个5年啦，看你条件状况啦的宽限期嘛，比较踏实，是不是？那我不用这么的紧张嘛，是不是？而且再来另外一个如果我不是用新青安的，我是用一般的贷款，我可能我的趴数，贷款的成数有达到我的要求，我可能买的稍微贵一点点的嘛，对不对？那你会去选择这个的话，你可能对于你的收入评估也是抓的稍微高一点点的嘛，只要你不要错估你买的是自住房的话，那我想这个部分应该不是太大的问题。反而是譬如说你今天是投资的，那投资有几种，当然我们讲的老手投资客我们就不多讲了啦，那不就很简单，那我大不了就出租，要不然我就先报租，他可能事前都算好了，就是我预期我可能至少我可以持有几年是比较没有问题的嘛，那所以这个老手的你就先不用担心他，反而是这段时间比较跑出来这种小白型的投资客，那他要担心，他可能抓得很紧，也许会有一些错误的评估，会不会这些人有影响？我觉得是会有那对于自住的影响，我觉得会有，但是并不是那么大，因为他今天房子卖掉了，他去租房，如果没办法比他买房便宜很多的话，就价格差不多的话，那他可能宁愿盯一下买房。对不对？可能自己也知道没关系那可能也许在未来房价可能还是会再涨回来，但不过你不要觉得房价都一定涨回来，我之前有讲过，还是你看到你在什么区域反正我们在2-3个月前是不是有讲说，如果说是一些投资客的话就建议你应该早差不多开始回访市中心嘛，或者说核心区域啦因为现在很多区域有没有已经涨到一定的程度了，你应该是要先做一个比较保守的投资嘛，对不对？但当然没有错，在这3个月当中的确还是有很多
多的专家给建议说，你还是可以去买一些比较所谓凹陷区，然后只是我个人可能就比较怕，我会觉得说，这个凹陷区在这个时间不适合了。如果说是在房市有没有刚开始热、刚开始起涨的那段时间，我觉得是可以啦。或者是说呢，你在以前还可以换约的时候可以啦。但是你现在都要咬到比较后面呢，我就是会比较怕一点点。虽然没有错，你现在去买预售屋，可能也是3-5年后之后才交屋，那之后未来的这个景气状况，这个搞不好又会翻转起来。但是也有可能翻转起来的时候不在你这个区域啊，你到底有没有实质的建设跟利多可以去支撑3-5年后的未来？这个你不确定的话，我就会不敢。我就会怕但是你就是不会怕那种，我就会想，我就会问，就会被骂，整天在那边乱想但是我们也不是要叫你做短期的炒作啦，因为市场总是需要有住房的需求嘛，你不可能假设了我今天到台北来上班，我刚来我就要买一间房，哪可能？对啊，你总要有地方租吧？你都住饭店，哇，你有钱人是不是？但是如果说你有些这个房东是买了房子，然后你租，然后你只要乖乖缴税然后呢，你对你的房客也算是善良，也是一件好事啊。这没有不好啊。所以不要觉得投资资产都是坏的啦。是看你投资资产的方式是怎么样嘛。你如果是要恶意炒，那就先不用。那也不能讲说恶意炒啦，就是贪念啦。对啦，对不对？有贪心，对啦，你想多赚点，但是这个会造成大家不开心，但也不能说你完全错啦。你也是想赚钱，其实对啦，说实在话啦，就是造成这个社会观感不好，道义上也不好，也不能说你完完全全是错嘛。就像你刚买了以后结果有人就是要加价跟你买，那你不卖吗？我怕卖了以后，他觉得我是一个贪心的人，对，不卖吗？我有可能会卖啦，对不对？但是你说我很坏吗？不能拿我来举例，我可能真的很坏，是不是？所以这段时间的经济状况跟股市状况，对于房市会不会有影响？会，但是会有2个面向的就是很有的那一部分的人可能会较积极的进入房市，不是那么有的人可能会退出房市，是有可能的那但是如果说这个震荡过去之后，没有像想象中的这么惨的话，那有的人会觉得说，早知道当时应该是不是就怎么样，买一下就会有这样的状况。但不过不要讲去讲早知道，你会当时选择退，绝对是那个时候对你来讲，那个风险你是不能承担的。你不要讲说早知道当时没有这个早知道对吧？万一真的跌呢？如果你当时买了，你万一真的跌了，万一整个景气状况真的很不好，那你该怎么办？承受得了吗？对，会怕，我之前讲过嘛，会怕没有不好，会怕才是好事，对不对？不会怕才是恐怖的。OK， 好，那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边咯。好，谢谢大家收听这一集的房老吉，拜。